你长的。真的要出去啊？那就留一天呗。叫成这样子，哎，不是什么，是不是神？出走了啊！啊！走了。笑死我了！走啦！走，搬不动了，搬不动了。你这只胆小的猫，你这只胆小的猫，我不算了，算了，别搞它了，帮你把那条绳拆了。我不出去了，出去了，你笑死！怎么了？你要出去了？这我又赶出去了。戴森，你拿着看他什么反应？走了。你这真要出去了？哦。走了。被吓的，敢不敢？去啊！去啊！你倒下了，这是直接白浪。走不走？这笑死我了！走不走了？走了，还是要出去啊？今晚不爽了，是你自己喊要出门的，你好无奈的表情，我真的被他搞笑死。生气了，这猫生气了。他今晚我们一直在笑他，不爽，生气啦。不好意思喽，不取笑你了哈，不取笑你了。那你老是这，谁叫你老是喊着要出门呢？啊，是不是你自己喊着说要出门的呀？是不是？这胆小又爱出门。看我这师傅今天太丢猫了，猫，怎么啦？过来啊，抱抱，过来抱抱。对啊，你来吗？你要不来？你要不来？来我抱抱，对嘛？哎，别生气嘛，小猫咪的怎么可以这么小气的，对不对？嗯，对。哇。
住了妹妹没地方住了，嗯。这些方法。